Air Force タンクマン反復バージョン。大家好，今天分享一个最近不是那么受欢迎的军武工作，14档坦克人鲁夫。最近的坦克人可以选择的越来越多，但大多数都还是手挡在前，拳挡在后的预备动作。像军武这样坦克一切的动态还是比较少见。那打开来就是满的公众号加上军武 logo， 把它转正，抽掉塑胶袋就可以清楚的看见这次的证件照。转过去一样 logo， 再转过去是在哈罗，再转过去就路飞。把它抠出来毫不意外就是黑色泡棉，拉出来刻字化胶的还是老样子，印着军武。但说真的，最近让玩家很不快乐。打开之后内容物简单，应该不会有回合的难度，就是一个底座、一个坦克轮、四个特效跟一张卡片。卡片很经典，一点惊喜都没有。底部是绒布贴的蛮好，十块就做得很糊，好像只要十块。我觉得 XSA 加 YZ 甚至 Warhead 这些工作室都赢。烟雾就很像蛋糕，鲜奶油炸上去，饼干就不太像饼干，但整体的形状是很好看的。身上缠绕的烟雾特效是比较雾的中乳石半透明的感觉，沾上一些饼干小碎片，然后三个饼干碎片带有流星尾巴喷射的效果。来看鲁夫本人，脸算很细致的，牙齿跟嘴巴、舌头里面都有做处理，眼神也是很可爱。伤疤跟电镀的武装是我都蛮喜欢的，裤子的纹理做这样也蛮可爱。脚有两个装位，背后还有一个磁吸，帽子真的有够小，头发也算很细，手臂肌肉也很多。那把身上的烟雾同时装上这两个位置，那就更可爱了，就像在河边洗澡的仙女一样。要同时放在这三个点上面，不过不难，直接压下去，然后安装上三个喷射出去的饼干碎片。那这里坦克人组装好的高度来到22公分，显然完全不打 WCF 了，拿出 BT 工作室 POP MAX 比例的坦克人出来，感觉也是一样大而已。但不管怎样，这一体的动作设计上还是很有收藏的理由。虽然据我最近有点让收藏家不满意，但就针对这款来说，就也是很大胆的一期，但晃起来也是看不太清楚。上巴是我喜欢的呈现方式，那说实话这帽子做的蛮糊的，比例尺寸也很冲突，但这个坦克感觉是呈现得很不错，整体颜色也是蛮好看的。如果不要用第一名跟小比例权威的眼光去挑剔它，那这款还是一个不错的作品。那今天的影片分享到这边，谢谢观看，下次见，拜拜。